大家好，我是蔡律师。我们这个讲座的题目是怎样联系美国议员加速移民和签证申请。最近一段时间以来，移民局呢因为处理的 case 比较多，速度呢比以前有所减慢，有一些人说这个申请交上去好长时间，比如说这个工卡呀，不管是 OPT EAD 还是485 EAD， 可能原来说3个月就能批，现在等了4-5个月还没有批准，或者呢我需要旅行看望家人，可是呢这个 Advance Pro 还没有批，或者我的绿卡申请已经交了好久了还没有消息，或者我的140交了一段时间啊还没有结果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此前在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啊讲到了呢，有一些办法你可以联系移民局，通过 Service Request Info Pass 等等，也可以发 email。 那另外呢还可以通过联系议员，这个视频呢就是讲关于联系议员的一些注意事项和要点。那么首先呢，这个美国议员他是要为选区内的所有居民来服务，不仅仅限于美国公民，所以呢你虽然现在在办绿卡签证身份还不是美国公民，但是呢也可以联系美国议员取得帮助。另外呢，那美国嘛是一个联邦制的国家，然后呢除了联邦政府以外呢还有各州，对吧，也有州议员。一般来说呢我们在这里指的都是联邦的参议员，移民局也是联邦政府的机构。你联系本州的议员，这个要看中文这个语境怎么理解了。本州的议员呢，这里是指的从你们州出来担任联邦的参议员、众议员。如果是你们州议会的议员，一般来说是不行的。联系议员常见的事由呢，可以是 I-485 绿卡申请，或者是 EAD 工作许可、 Advance Pro 回美证，包括其他类型的申请，比如说 I-140 职业移民、 N-400 入籍、 I-130 亲属移民、 I-129 为了各种工作签证许可，或者是 I-539 为了转换签证身份或者签证延期等等。那么为了这些事由，你怎样联系议员呢？那首先呢，你需要有一个办法来 identify yourself， 对吧，就是说要说明你是谁啊，要有一个申请号码。然后呢一般来说你交到移民局这个申请，过一段呢会收到邮寄的申请收据，寄到你的信箱里，这个收据上面有你的申请号码。你不能说这我叫什么什么名字，哎，议员你来帮着我在移民局找一下，哎，这个一般不太现实。那么在什么条件下可以联系呢？还是有一定的限制条件，比如说 I-485 排期呢需要已经排到了。是什么意思呢？简单解释一下，我们知道有两套排期， Filing Date、 Final Action Date， 你需要在 Final Action Date 到了才能够有可能485批准。你说我485已经交了，过了几个月了啊，那么为什么还没批啊？如果 Final Action Date 还没有到，可以说呢就是排期还没有到批准的时候，议员去问呢也没有用处。如果是其他类型的申请呢，也需要判定已经超过了正常的处理时间，或者呢你有紧急理由，比如说因为健康原因、家人的原因、因为财务的原因等等，只说呢我好着急好着急，这个呢不算是正当的理由。怎么样来判断申请是否已经判定超过了正常的时间呢？你可以尝试在移民局网站提交 Service Request， 然后呢移民局网站会告诉你结果。那么如果你交了 service request 啊，证明呢申请已经超过正常的判定的时间了啊，或者呢你看移民局公布的 processing time， 虽然这个时间并不准确，但是呢也可以作为一个参照的一个标的物吧，看说移民局说已经处理到这个时间提交的申请了，可是我的申请还没有得到处理。像这样情况下你可以联系议员，或者呢像前面提到的紧急原因，那你也需要有这方面的证据。所以总体来说嘛，原则是不要浪费自己和他人的时间，不要浪费公共资源。那么你联系什么样的议员，联系谁呢？说我把所有的议员都联系一遍，不是，需要联系能够代表你的 case 的人。每一个州有2个议员，美国50个州，每一个州都有2个议员，那我联系哪一个呢？2个议员你都可以联系，这是参议员 Senator。 那么众议员一般就叫 Congressman 啊，或者是叫 Member of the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。 这样的呢，那每一个州不一样，像加州好几十个啊，那有的州像南达科他州可能只有一个众议员，那么你要联系呢代表你的啊这个众议员。那如果我们这个州只有一个众议员，那很容易啊，那肯定他是代表我的。那如果我们这州好几十个众议员，十几个，我应该联系哪一个呢？你要找到根据你的住址，你需要居住在这个众议员的选区。怎么来确定呢？那我算是我住在哪儿啊？哎呀，我有时候住这儿住那儿。那你平常经常晚上睡觉的这个住址是吧？
这个还是很容易判断的。通过你的邮编和住址呢，可以查询国会的网站，有议员的网页。那么具体来说呢，这个联系程序，你可以登录呢美国参议院或者众议院的网站，找到议员的网页，然后呢可以在网上提交你的要求。一般呢议员的网页呢都有这么一栏啊，一个 tab 专门呢写的是 service 或者是 help center。然后在这里面找，打开找呢，比如说里面又有细分的，叫 Help with Federal Agency， 帮助你和联邦政府部门联系的，或者类似的分类标题。然后找到以后呢，你可以发一个 text message， 你需要的服务的内容。当然你也可以是用事先写好的信，或者是你有别的原始文件，比如收据啊，别的证据等等，你可以一并上传。然后另外呢，一般还需要填写一个表格，允许呢议员办公室来接触并且使用你的个人信息，一个 privacy form。当然你也可以 email 给议员办公室。好，那我提交了要求，这个 request， 接下来会怎么样呢？议员的助理呢收到以后呢，他有可能会和你联系，然后呢索要更多的信息，了解更多信息。在信息齐全以后呢，议员办公室会联系美国移民局来询问你的 case 处理的怎么样，然后呢会把结果告诉你。那么在很多情况下呢，还是有可能能够成功的，尤其是你要加速 EAD 啊，加速 Advance Parole 啊等等。绿卡处理呢有一个背景调查的问题，那么要看个人的情况，有可能移民局会回复在处理中，还要继续等待。所以这个 case by case 要看你个人的 case 具体情况，已经等了多久了，以及是否有充足的理由，以及呢你要加速的是哪一种申请。我们这个 YouTube 频道呢，另外也讲到了其他的关于如何联系移民局，用各种方法来尝试加速申请。好，我们这个讲座呢，题目是怎样联系美国议员加速移民和签证申请。还有一点呢，说一下，比如有的客户啊，或者其他申请人联系我们，说律师能不能替我来联系这个议员。这里呢有一个微妙的一个问题，那议员嘛，他代表本选区的居民，哎，你住在他的选区，那我们呢绝大多数情况下不住在这同一个议员的选区，所以呢我们可以为你准备联系议员的信、材料、证据，然后呢交给你，由你来提交。好，有更多问题可以联系我们，谢谢。